春春，侬好呀，我是浙江包，去年离开冷宫，现在在魔都求学，我一直都超级喜欢你的。首先吧，你那么漂亮不说，唱歌又好听，跳舞又好看，做事情也好认真。试问，这样年轻有为的李有才，谁看了不心动吗？不要离开我，那条很短很短的街，我们已经走了很长很长的岁月。我觉得三月呢，是一个很温柔的月份，春天来了，你的生日也来了，所以我要祝我们最爱的小春春生日快乐，平安幸福，希望所有的好运都追随你，要天天开心啊，爱你，抱你，亲你，想你。春春你好，我是2015年从长沙来到成都读书的玉米，特别幸运的是正好赶上了 YME 10周年演唱会，现在想想还觉得超幸福，那是我第一次去到你的演唱会现场，替我们长沙玉米打抱不平一下，大家喊了10年的长沙玉米求 YME 到现在也没有等到，那我就不一样，长沙等不到 YME， 那我就来成都看呀。来到成都后，你在成都或者重庆开的每一场演唱会，每一次现场我们都没有缺席过，真的非常非常喜欢你的音乐，你的 life。 现在4年快过去了，我们也快毕业了，至今还觉得我当时的选择并没有错，成都真的是一座来了你就走不脱的城市。这4年我在我们学校认识了很多玉米，大家都是五湖四海来的，一起聚到了这个你成长的城市，一定是特别的缘分，我们成了很好的朋友，我们经常一起看演唱会，参加玉米义工生日会、826玉米节的活动，结识了很多玉米朋友，在这也渐渐有了一种归属感，所以我们都决定留在成都。我们经常开玩笑说，等你退休回来一起跳广场舞呀。最后想用我蹩脚的四川话给你送上祝福，春春生日快乐。春春你好，我只是你众多玉米中最普通的那个，我就想问一句，能不能在合肥开场演唱会？不过值得庆幸的是，我是2005年的老玉米，当时为了让我爸给我买你的第一张专辑，我居然考进了年级前20，哇，真的是我人生的巅峰。如今14年过去了，我还是你长情的包谷，为了把这份感情传递下去，我生了一个小包谷，那他也有话想对你说。春春姐姐生日快乐，我喜欢你，等我长大了看你的剧唱会，么么哒。在未来我希望你能继续做自己，自由歌唱，我们玉米会一如既往的支持你，跟小雨一起野蛮生长。春春姐姐你好，我是你的玉米丁丁，不知道这个音频能不能被你翻牌，如果会的话我真的就要上天了。对我们认真创作新专辑的会长辛苦啦，你的歌迷朋友都在期待新专辑和演唱会的到来哦。流行这张专辑真的是特别特别的好听，流行学员北京站是我第一次去看你的演唱会，这也是我第一次见到你，真的是超级难忘。本大四狗也即将步入工作，会靠自己努力挣钱去追巡演。最后祝春春姐姐3月10号生日快乐，要注意身体哦。嗨春春，又是一年310了，祝你生日快乐。2019年是我喜欢你的第12年了，这12年因为有你的陪伴，我拥有了很多很多很特别很珍贵的记忆，也认识了一群很可爱的玉米朋友们，真的非常非常感谢你。同时2019年也是对我来说很重要的一年，因为今年我要毕业了，我将要在你的家乡成都工作哟，这样我就会有更多的机会可以见到你啦。知道你最近在准备新专辑，肯定很辛苦，但是呢也希望你可以注意身体，多多休息，我们2019新专辑的演唱会见吧。春春生日快乐，我是广州玉米，喜欢你的这14年，路过报刊亭的时候一眼就会在满满的杂志堆里抽出你的封面买回家，
有时候在电台突然放着一首歌的前奏，一下子就听出来是你的歌，就会激动的啊了一声，抱着旁边的朋友一直笑。有时候听见路人在夸你，就感觉像夸奖了自己开心的一天。这14年，谢谢你一直带给我的正能量。未来请你一定要照顾好自己，因为我们还有一颗牙的约定。最后想用广州的口音再跟你说一句，生日快乐。春春姐姐，生日快乐。去年6月份我结束高考，7月终于去重庆赴你盛大的约，一路走来的酸甜苦辣都有你的陪伴。每次对你说春春姐姐加油呀，也是对自己的一种鼓励吧。因为你，我认识了很多可爱体贴的包谷朋友，也因为你，我变成了我喜欢的模样。春春姐姐呀，祝福有很多，最想对你说的就是希望你身体健康，天天开心。酒是烈的，风是暖的，你是最好的，我们下个巡演见呀。 Hello 春春你好，我是你最亲爱的歌迷朋友，祝你生日快乐呀。时间过得真快，还记得第一次被舞台上自由挥洒的你紧紧抓住目光的时候，我还是一个什么都不懂的小学生呢。现在我已经成为一位勤勤恳恳的小学老师了。我都要老了，怎么你还是满满少年气？十几年过去，你已经成为了值得尊敬的前辈，而我虽然所处的环境没有改变，但是我也一直在努力成长为更棒的自己。因为每当看到你不断学习，不断充实自己，从未停下向前行走的脚步，我就充满了力量。新的一年又是新的芳华，我要和你一起继续且歌且行，勇往直前，大步流星，演唱会见哟。春春你好，我是来自河北的玉米，今年是我喜欢你的10个年头。我很喜欢你的音乐作品，也很欣赏你率真果断勇敢的性格。这些年与你五湖四海，从北到南一起走过了许多城市，也认识了很多的朋友，是你让我的眼界变得更加开阔，让我变得更加优秀。在这里我想对你说一声谢谢。我觉得人生总是要趁青春而疯狂，否则等到垂垂老矣，回忆自己略显空洞的人生才是真正的遗憾吧。春春，我现在正在备战公务员考试，我的梦想是成为一名警察。当我感到坚持好累的时候，想到你我就会继续前进，我相信梦想总会实现的。期待今年演唱会我们相聚的时刻，我会努力好自己去见你。 Hello， 我是05年的玉米阿星，转眼又到3月10号，祝最亲爱的春春生日快乐。新的一岁，祝春春星途璀璨，创作出更多更好的音乐，我会一直支持你哦。很开心从小学、初中、高中、大学步入社会，到往后漫长的时光里一直都有春春的陪伴，真的特别感谢春春的出现，让我的生活丰富了许多。日子还长，我们继续相亲相爱吧，爱你么么哒。嗯啊，春春祝你生日快乐，我是你亲爱的歌迷朋友，在这里呢要特别的祝福你身体健健康康的，每天快快乐乐的，好好照顾自己，不能太累哦。今年的310是我喜欢你的第5000个日子，很感恩这14年有你的音乐相伴，陪我走过了高三的苦楚，度过了大学的浮躁，也是你的音乐让我在这3年的读研生活里变得独立自信，更是因为你的音乐我认识了一群天南地北的好朋友。10张专辑马上就要诞生了，非常非常非常的期待，也期待着在演唱会和你的相见。我们有一颗牙的约定，我们是你一辈子亲爱的歌迷朋友。 Hello 春春姐姐，我是一位14年的学生玉米。6岁的时候第一次看到春春在舞台上，真的超级有魅力。从我小学到大学一直都很喜欢听春春的歌，特别是春春自己的创作。不过呢，在这里我要小小抱怨一下，演唱会门票真的太难抢了，
2014大连和2015十周年，我好多同学一起抢票，全都失败了。2018我终于看了人生第一场演唱会，就是李宇春2018流行巡演北京站，自己一个人飞到北京，演唱会现场全程都很兴奋。年轻气盛的时候我哭了，唱震撼收尾，像梦一场。不知道2019我们有没有演唱会约会呢？310来了，祝春春姐姐生日快乐，也希望春春能够天天开心，能够一直做自己想做的音乐，也希望尽快听到春春的第十张专辑，祝专辑大卖，永远爱你的歌迷朋友。嗨，会长，我那个很会长的会长，你好吗？到了你生日了呀，有点小激动呢，因为这样我就有借口胡吃海塞了呀。你知道吗？你呀，总是我和朋友们聚会的借口呢，真的是很不好意思呢。对了，忘了北京机场的苹果树吧，那个不能吃，你要吃我买给你呀，别说是苹果了，菠萝我都买给你，好不好？最后祝我很会长的会长生日快乐，要好好的照顾自己，期待新专辑哦，爱你哦宝贝，么么哒。时时刻刻想念着你就很幸福了，时间记录着我们彼此，我们彼此能够遇见，我很感激每一次与你见面的那一天，虽然我们只有偶尔见面，可只要见到你我就可以开心好久好久，互相一起收藏彼此的点点滴滴，可一到蘑菇期看不到你的时候就特别特别想你，很多都已经不足以表达，有时你的坚强让人心疼，同时你也教会我成长，更教会我如何正确地面对人生。你的眼里有星星，是宇宙中闪闪星辰，希望我们彼此可以永远在一起，留下更多美好的回忆。我爱你啊，你是我这辈子最爱的小雨，以后我们还会有很多很多个十四年，祝吃可爱长大的你生日快乐呀，愿你能够秉持心气继续野蛮生长，一生平安喜乐，万事顺意。春春你好，我是你的包包，时间过得真快呀，不知不觉已经喜欢你11年了，感谢你和你的音乐给了我无限的力量，陪伴我走过生命中每一段欢愉亦或是悲伤的岁月，也让我有勇气可以去非常勇敢地追逐自己的梦，让自己变得越来越好，再不疯狂我们就老了，但请你在工作的时候一定一定要注意保重自己的身体，就这样我们才能够彼此陪伴，慢慢疯狂到白头呀，生日快乐我的小仙女。春春，我是一个来自东北的小玉米，从2008年第一次在音乐榜上听到你的差生开始，已经喜欢你11年了，你几乎陪伴了我整个青春，我何其有幸能够遇见你，只可惜这11年我都没能去过你的演唱会，为你做的也很少，但是你从未吝啬过给予我力量，如今我终于可以自己控制自己的时间和金钱了，未来只要有机会我一定会去见你一面，就当做赴一场迟到多年的青春之约。春春，愿你永远自在自由，接下来的日子只要你还愿意唱，我陪着你。春，最近我考研二战的成绩出来了，并不理想，这意味着我要面临一个有多种选择的路口，我发现在这种时候我最想你了，想你的沉稳坚毅与不低头，现在我的答案很明了了，谢谢你给我的力量，祝你平安健康快乐。你以为的生日祝福是这样的，春春祝你生日快乐， Happy birthday to you， 但你的掌上明珠我给你的生日祝福是这样的，春春生日快乐，我爱你，你是天上的丁丁们，我是地上的花偶儿，你在天上打旋旋，我在地上打转转。其实我还给你准备了特别节目，下次咱们见面的时候给你表演独一无二的原地螺旋爆炸式升天加托马斯旋旋。春春你好，我是你7年的玉米，先对你说生日快乐，希望你天天开心，永远小朋友。你好啊，春春，祝你生日快乐。
祝你310生日快乐 ，Happy Birthday， 要天天开心。嗨，小雨，生日快乐呀！亲爱的春春，生日快乐！春春姐姐，生日快乐！会长，生日快乐 ！Happy Birthday to you！ 嘿，李小聪，祝你生日快乐！嘿，春春，生日快乐！春春，生日快乐！春儿，310生日快乐！春春，生日快乐！